石流式的崩落，陡降坡，对，凹没有办法解决。我们不是只要烹饪，我们还要看起来水嫩有光泽。再来就是，如果它可以很好吃、很好吸带，没有腥味。就是这一款，你看哦，带起来超方便、超轻巧的，它叫胶原蛋白美颜定，它可以说是我们肌肤美肌吃的安瓶，听清楚是安瓶哦。其实胶原蛋白整个身体都超级需要的，但我要讲这个品牌啊，他们真的很厉害，是因为呢，第一要讲的就是它是小分子，而且呢它是日本专利的水解蛋白，对，胶原蛋白要配谁？维他命 C， 对，胶原蛋白，如果你打开，你看只有胶原蛋白，没有维他命 C， 就真的没有用。恭喜你，就像钙跟 D 三是一起，对，让你可以好去表现出来。那他们家呢，里面添加了一个，也是我在市面上面，因为我真的买太多了，两种东西也是市面上面比较没有的。第一个是血橙，第二个是松树皮萃取，它是来稳定维他命 C 的，搭配的很精巧。维他命 C 就需要我们一般是。坊间常常提到的赛洛美里面也有添加，那它就可以让我们可以保水，然后可以看起来比较水润，然后让我们的角质的保水机制可以再度提升。因为现在大家彩妆品用的多，然后熬夜压力大，其实随着这些过程，所以提早补充是一件非常非常好的事情。因为他们家的产品真的在我身边的姐妹，只要我跟他们讲完之后，他们吃真的是很快速有感，所以现在坊间已经出现了仿品了。哦，对，就是因为真的太好太厉害了，所以就是建议大家，如果你们真的想要了解的话，一定要到官网上面去购买，就这样会比较安心啦，我觉得。好吃哎，对，真的很好吃。感谢徐小脸的介绍。